再来关注八仙晨报的后续再添不幸的消息，因为又有一名伤者抵挡不住严重的烧烫伤离开人世，然而他的父母亲捐出了儿子的眼角膜，遗爱人间，看到的就是今年19岁的吕冠廷，刚从高职毕业，全身有83%-4%的烧伤，是林口长庚所收治的伤者当中最严重的一位。虽然家人以及亲友每天都在脸书帮他祈福，不过由于伤的实在是太深太重，开始出现了感染恶化，最后是败血性休克以及多重器官衰竭，今天凌晨3点左右宣告不治。同学集气加油的对象就是晨报意外中19岁的伤者吕冠廷，才刚拿到高职毕业证书，6/27事发当天还在脸书更新全身沾满粉末的开心照片，没想到短短几个小时后，人生从此变了调。虽然他求生意志很坚强，但是，最后这个疾病严重程度太重了，他是我们本院目前就是收治，深度最深的。家人每天在脸书的祈福页面上更新他的治疗情况，可惜奇迹还是没有出现。吕冠廷的烧伤面积约80%，手掌和小腿还达到4度烧伤。经过6次清创手术治疗，期间一直都是病危插管。帮他的2只下腿的皮肤缺损部分已经完成了所有的一个植皮的治疗，伤口一直在愈合当中，甚至已经开始初步的一些复健治疗。病情一度稳定好转，但从7月19号起，吕冠廷的血压开始不稳定，感染情况难以控制。隔天家属忍痛签署器官捐赠，到了23号凌晨3点左右，因为多重器官衰竭和败血性休克，进行拔管和角膜捐赠。他也把他的角膜也捐出来了，在他往生之后，他把他的大爱遗留给其他的病人。将近一个月的全力救治，还是无法挽回吕冠廷青春的生命。亲友都希望他能从此摆脱痛苦，一路好走。大爱新闻蔡依林、林佳慧，桃园报道。